来，我们要打土队副本啦、啊，四个都穿泳衣哦，土队出场。咦，大家可以在商场那边就可以直接买到啦。是9.99美，等上就是1500块左右啦。哦，然后大家除了紫禁之外，除了衣服、泳装之外，大家有这个武器哦。武器的部分也是气球的啦。这个怎么没有？红茶怎么没有用气球的？啊，没有用气球没关系。你看，每个人都穿很少。哎呀，我不用那么强。奥托模式启动。谢谢。还要背对哦 ，OK， 没问题，马上来。对你强，你最强，藏好了。认真扛，换一步，防补剂 OK 啦。认真，喝水。赞啊！你看这个，每个人都没穿衣服，这个还染紫禁，戴的是蓝色的脚裤裤。我的原创的是黑色脚裤裤。它 AI 颜色也不讲哎 ，AI 颜色好像是一样的。鲨鱼晕了，这近战好像是拿鲨鱼的光手剑。哦，每一个职业基本上都有一只啊。我都要喷毒了，我应该可以稳住他吧。没有稳住的话，就要轮流死了。OK， 血量还 OK。慢慢的在扣啊，可能等一下会死了一两次吧。现在还有6分钟，打得赢吗？好，二阶了，哇，感觉这个我不要死掉了。他的刀子变红色的了。哦，他血量怎么满了？不知道为什么他血量都满了。那我补的比较多吗？哎呦呦，被砍到了。啊，补一下，后面一点。分钟，血量还 OK， 耶！特群补有补到他吗？应该是有啦。
血量 OK 哦。还有四分钟，包袱帮你放了。哎呦，越来越远喽！溜喽溜喽，大补，找不到他了。还有四分钟。看一下要几条，24条。刚好突然没抹了，怎么办？魔力不足，魔力不足。分钟，到底打不打得赢呢？扛哦！好厉害！我们剩3分钟 ，BOSS 应该剩2条吧？我看一下，过了。干掉喽！我多补一下。我了，这个收工。目前就是让他不要死，好，让他不要死。他死了，我们伤害就少很多。加油！最后了，剩1分钟。啊！完蛋，打死了！赶快补他一下！啊！BOSS 最后的血量，别死掉了！算啦，没抹了3分钟吧，3分钟的时候就没抹了。体力不足啊！没血了，没血了。怎么会这样子？还 OK 啦，这过关啦，赞啦！我们来开箱。哇，绿色的，哇，还有碎片，2个，哎，赞哦！好啦，那我们的副本就到这边啦。泳装蛮好玩的，大家可以来买一下这个泳装哦，在我们的这个服饰。哦，你就可以来直接购买了，或者是三层的这个服饰这边也可以直接来购买，49.99美哦。里面有1000钻，还有衣服，还有武器的一个造型哦，还有500积分的染色的一个证书哦，大家可以来买看看，喜欢的就来买吧，夏天一定要买一组吧，对不对？看这个还可以这样哦，赞的啦，大家买了吧，赞啦。